中国女星关晓彤出席第35届金鸡奖闭幕礼，走红坦时身穿两件式露腰装，腰间赘肉被挤得清晰可见，衬得她身材壮硕，缺点暴露无遗。黑色长裙还把她引以为傲的长腿完全遮住，气得粉丝涌入造型师微博大骂，别浪费美女的自身条件，好好的美女整成那样。还有网友直言叫造型师自动请辞，她最终不堪其扰，关闭微博留言功能避世。